阿里山石木车站2刷。70年来第一次来，妹妹你走那么快，你等一下，妹妹看我，耶，跟爸爸说，爸爸你现在在哪里？爸爸，我现在在刚美食乱说啊！阿里山。对嘛，这里又不是海边，还高美湿地。多亏你们认识我，才带你们来阿里山。非常感恩，非常愉快。出来不用开车，不用花钱，一切都由黄董。应该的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黄董今日办的是耶诞节员工旅游。对，就是感谢你1年来的辛劳。吃喝玩乐。一个是最开头1200年。好。阿里山吊桥。小学呢，在这里读书。最高学府。
啊！停，不插，不跑。没有，我本来要帮你们拍。妹妹来，我要帮你拍呢。你不想拍，跟我臭屁。哎，妹妹靠边走，抓着。啊！妹妹来，看一下我。抓好啊！上下卡会听无？会啊。还看到什么糖果店啊？是啊。现在我们现在通过的铁路路段是樱花铁道，在电视上上面看到是去火车和樱花的合影，那这距离就在最前面车厢的。那铁道铁路两旁种有樱花树，每年樱花季3月中到4月中樱花盛，集团是将快速提高大小。车门下车时，请你留意车门的高度，避免头部碰撞；还有车厢与月台之间的间隙，避免踩空跌落。有早平为阿里山车站的回程区间车每半小时1班，回程末班车下午3点45分。如果你有前往车站，早平车站。
家你就感觉足凉的啊！干嘛？你找谁？天啊！哎，你们两个刚好也来这里玩了。对呀，妹妹，这里是哪里？是阿里山。爸爸。你们包车啊？一样从右侧窗外开进去，我现在速度弯道。刚才机器中发出尖锐的声音，好。